大家好，在上面几节课我们讲过一些冗长的理论之后，我们这节课呢开始步入到我们实战的环节。首先要面临的第一个问题就是，很多朋友，您别说练传统武术的了，咱们很多在练习现代搏击的朋友，在实战中都会发现，那么对方打的拳很多很乱，我无从下手，而且对方一打拳我就闭眼，很多朋友都面临这样的一个问题。如何解决这个东西呢？解决好一个三角形的理论，那么你就会明白啊，如何不再害怕。虽然我们在搏斗的过程中对方有两个拳，但是通常说他的打击落点只有一个，打前手直拳是对着你的脑袋，后手直拳也是对着这个脑袋，勾拳对着你的脑袋，后手勾拳也是对着这儿，所以它统一的都是在这个三角形之内啊，两肩到手的这个三角形之内，你只需要闪开三角形的顶点，那么通常来说对你就没有任何的威胁。说回那么摆拳稍微的有些不同，打摆拳那么它一般来说可能是类似于一个梯形，这个三角形没有走到头啊，因为你的人的身体会阻隔住它，后手也是，但是他们的目标统一的都是在这个点上，所以在我们实战中，如果你能够避免三角形的顶点，通常来说会避免大部分的攻击。所以呢，在我们日常的拳击这种训练的过程中，很多的就是训练你闪开三角形的一个顶点，如果你避开这个三角形的顶点，或者在我们武术中叫闪开自己的中线，对方一般是比较难以击中你。比如我们打一个拳击的空击，它会左右的移动，嘣嘣嘣嘣嘣嘣嘣，它都会头是始终在左右的移动。对方进攻，我防闪开，同时进攻的时候，也是脑袋尽量的嘣嘣嘣闪开这条线。所以你的打拳的时候，虽然我们打个前手拳，我们身体都不是直在中线上的，我们都是头通通的微微的往一侧偏，再打头又偏开中线的另一侧，再打摆拳，那么我们又换一个角度，所以你的头始终是在中线左右游移的，这是一个很好的一种训练方式。那么过渡到我们平时的这个形意拳的训练中，有市面上有70%以上的人打拳都是这样直挺挺，所以很多朋友有的时候就说，那么为什么我练这么长时间传统武术我不能实战？从一开始的训练就是不对的，咱们说句实在话，任何一种对抗的拳法都需要闪开中线，像我们所传承的这个尚云祥这一脉的体系中比较有代表性的叫蛇形。什么是蛇形啊？你左右游移的动啊，大乘拳中说练拳叫如水中鱼风中鳍，你要左右的动啊，所以我们一开拳三体式一开，那么你要闪开中线，身体躲开挂开，一直是围绕着这个中线左右游移的进行运动，所以这是我们应该在日常训练中要养成的一个良好的意识。这个意识从哪里来？就是从我们在五行拳啊钻拳的这样的一个训练中逐渐养成的。另外都说我们武术是通过兵器化的格斗，在兵器化格斗中也存在这样的一种技术，例如我们在剑法的格斗的过程中，那么很多朋友都以为现在的刀法剑法都是这个，但是这样的话你的空当太大了，对方一剑刺进来就死掉了。在中国传统的剑法中也是这个样，那么你手持着这个剑的话，你的剑始终是要在中线附近的，那么对方刺剑过来，你身体可以左右的动，前后的动，上下的动，往下跳，往上走，但是你的剑始终是必须在你的中线顶点去指着对方的，所以这才能够保证你的安全。这也就是说明着，那么我们的剑放在这里始终不能这样，这样很容易就被对方伤害掉，打掉你的剑你就完蛋了，你始终也要沿着这样一条中线，身体左右的游移，像蛇一样左右的游移，往上的劈击，往下的下挑，但是你的剑始终是要在中线上不能乱动的，否则的话你生存的概率就很小。因此反观到我们传统的形意拳，很多的武术咏春啊等等的比比皆是，你还在直挺挺的练拳吗？再直挺挺的练拳，那么实战中自然就不会起到相应的作用。所以希望大家如果想学习真正的能够健身啊，能够防身这样的一种真正的传统武术的话，跟随我们功夫史的课程，我们一起努力学习更多的形意拳课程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功夫史，点击底部菜单里的我要学拳按钮，就能够看到我的形意拳课程。我是庞超，实用形意拳